上场面对到的第一位中华职棒的打者，来看一下林晨飞，这一球带向了中外野方向非常深远的位置，往后退跳起来出去啊，接到、哦、又是宋承睿，哇，今年第二次了，都是这样子在捶打墙前跳起来把捶打球给没收，哇，我觉得他这一颗球要比他上一颗球来讲难度更高了，哇，第一次还想说已经是全垒打了，没有想到又被他给捞回来，宋承睿厉害。再来看一下，我说他弹跳能力真的蛮好的呢，哇，厉害啊，哇，今年已经第二次了，在这个礼拜我们是先看到申浩伟踩墙的一个接杀，现在宋，看完影片的朋友记得帮我按一个喜欢，还没订阅的朋友请帮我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咯，麦卡贝运动频道感谢你的支持。